什么？你把题给我，现在我帮你算，算完了就让我回家。不行，那道题很难，很大，大到没有办法从那栋楼里搬出来。你只有通过自己的努力走到楼里去算。那你现在带我进去，我帮你算。我不要跟他们一起训练，我不喜欢跑步，也不喜欢打枪，更不喜欢翻墙。但你必须得要通过这些训练，才能获得算题的资格。我不管，你要不就让我算题，要不就让我回家。你走吧。山上有狼有蛇，你连最基本的越野跑都通不过，凭你这个体能，我看你怎么回家。就算你运气好，能回到家，但见到校长，你该怎么说呢？你是来算题的，连题都没见到，就当了逃兵。是你脸上有光，还是校长脸上有光？我这天天看你写信呢，啊，给谁写的？关你什么事儿？当然关我事儿了。只要你不是跟你对象写，我就还有机会。我就是跟他写的。可是我怎么老看你写，不见得给你回呢？关你什么事儿啊？当然跟我有关系了。只要他不回，就证明我还有机会哟。哎，干嘛呀？啊？生气了？别生气嘛。这样，我给你准备了一个小魔术。3张牌，看好了啊，黑桃2，红桃 K， 大王。主要是手法。猜猜中间这张什么牌？哎，魔术嘛，魔术会让人开心，会让人愉快。猜，猜对有奖哦。大王。哎，对了，你能是吧？啊，你是不是能？能猜是吗？来，再猜一遍，再猜一遍啊！看好了，3张牌看好了。来，猜，中间这张什么牌？猜！哎 ，K， 大王，2，黑桃的。这回2了吧？不对呀，我从来也没失过手啊。各位，别愣着。体能训练就此告一段落。从今天开始，各位将接受各种专业的技能训练。这位是崔老师，你们的摩斯密码课老师。崔老师，大家好，今天我们讲第1章，摩斯密码的定义。摩斯密码又译为摩尔斯电码，是一种时通时断的通讯代码。它通过不同的排列顺序来表达不同的英文字母、数字和标点符号。它发明于1837年，发明人是美国人塞缪尔·莫尔斯。
尔斯电码的代码包括5种，分别是点、划、点和划之间的停顿，每个字符之间短的停顿，每个词之间的中等的停顿，以及句子之间的长的停顿。自从这训练场所啊由室外转到了室内，训练科目呢由体力变成了脑力之后啊，进步还是很大的嘛。虽然说到目前为止你还是稳坐倒数第1的位置，但是你跟我们之间的差距正在不断的缩小。大头同志，不错不错，很好啊。我相信只要你不断的努力，迎头赶上，咱们俩共同进入北院还是很有希望的。我进北院的概率是3.5%。多少？3.5%。不是，你怎么知道？我算过了，不过安教官说这个数据可能会因为不可控因素而上下浮动。还上下浮动，不可控因素。大头。哎呀，别看了。我跟你说，安教官跟你说这些话是在暗示你。暗示我什么？你想啊，什么叫不可控因素？什么叫上下浮动啊？是上还是下呀？不是，这么明显的暗示，你没听出来啊？没事，我给你分析分析啊。现在局势是这样的，你正处在被淘汰的边缘，是吧？安教官呢是我们的主教官，如果说我没猜错的话，他跟你说这话是在点你，是要你向他表示表示。表示，就是活动活动啊。活动？哎呦我的妈呀！疏通疏通，到底是表示还是活动还是疏通啊？你听不懂人话怎么着？这不都一个意思吗？就是让你啊去套套近乎，说点好话。最重要的就是送礼。送什么礼？哎，这送礼吧，里边学问就大了。哎呀，这违反条令条例的事儿，咱不能干。这礼不能送重嘛，这万一被查出来，事儿就大了。这送轻了也不行啊，这显咱没诚意呀。这最好是这家里边带来的，就家里比较特别的那种，礼轻情意重的那种，你有吗？行啊，都约到靶场来了。这店人少，别的店还不来呢。翟丽，你越来越变本加厉了。不但给我写信，你现在还单独约我见面。那这事是你造成的呀？谁叫你不给我回信的？没进701之前，每一封信你都会跟我回的。那时候，你总是很关心我，鼓励我。你写的每一封信，我至少看5遍。别忘了，我过目不忘的。要不要我把你写的每一封信都背给你听啊？打住，翟丽，你真的不该来701。
我就是为了找你，才到701来的。我告诉你，现在我们之间只有一种关系，你是我的学员，我是你的教官。安能，叫安教官。安教官，你怎么到这儿来了？我来找安教官的，他们告诉我说安教官来靶场了。找我什么事儿？啊，自从集训以来，您对我太好了，我就是想跟您，表示表示。表示？就是，联络一下感情。联络什么感情？我想给您送个礼物。你为什么要送我礼物？我就是想你以后能够多多关照关照我，特别是在考试成绩方面。见过傻的，没见过傻成这样的。哎，荣金珍，你送什么礼物给安教官呀？哦。安教官，你看，这都是我师娘亲手给我做的，礼轻情意重，代表了我的心意。啊，这些都是新的，我没有穿过的。大哥，麻烦您给我解释一下，这就是您送的礼啊？啊？是你自己说的，礼轻情意重，这些都是我最珍贵的东西了。您要是珍贵，您倒是自个儿留着用啊！我本来就是自己留着用的呀，是你非得让我送的。送礼送裤衩是吧？啊，我闻所未闻啊！不是，这珍贵吗？珍贵吗？这当然珍贵了，这些都是我师娘亲手给我做的。师娘送你东西多了，能把镯子送给人家去？那不行，师娘说了，镯子得留给她儿媳妇的。放屁！不是，就你这样，你这辈子还能娶媳妇儿？哼！我也不跟你生气啊，你告诉我，这事儿没有别人知道吧？翟丽知道，她也在场。大哥，您不会当着翟丽的面把红裤衩送给安教官？是的。你就是头猪啊！你比猪还笨呢！这荣金珍的成绩一直很稳定嘛？他还是很努力的，他现在的成绩也比以前提高了不少。那也是最后一名啊！替我转告正当，他那条腿我要定。没错，最后的考核还没到呢，接下来的几个项目都是荣金珍擅长的。我就不明白了，安能，这荣金珍给你送了什么礼呀？正当又给你送了什么礼呀？你怎么这么护着他？我没护着他，他这个人比较单纯。单纯？什么时候单纯成了咱们701选拔人才的标准了？他单纯，敌特分子可不单纯。我问你，谁敢跟他搭档出任务？谁敢把战友的性命交到他这么单纯的人手里啊？他这不叫单纯，这是愚蠢。
龙金山，注意着！赵奇隆，怎么了？来，你看看这什么呀？难怪我觉得咱们宿舍的味道跟别的地方不一样啊！这几天我做梦都被熏醒。大哥，合着是您干的好事啊？啊？你今天必须给他洗干净了，啊！我非得把你这小孩尿炕的毛病给你治好。这怎么个意思？不洗是吧？你信不信我把它全扔了？哎，赵青龙，到！你什么态度？这么多，一直都没洗啊？在家也没洗过衣服？师娘说我太笨了，只要把书读好，把题算好，其他的就别学了，反正也学不会。现在师娘不在你身边了，荣金珍，你得自立，什么事儿得自己干。今天我教你洗衣服，比算题容易多了。来，我怎么洗你就怎么洗。用水把裤衩打湿，然后呢，打肥皂，把裤衩打匀，打匀了啊，然后就开始搓。然后就这么搓，对。对，这得多少条裤衩啊？22条。师娘本来想给我做更多的，可是没有时间了，所以她说她之后再给我寄过来。看来师娘真疼你啊，纯棉的，结实。为什么都是红色的呢？师娘说红色的吉利。我一紧张就想上厕所，有时候忍不住就控制不住了。师娘说棉的吸水，所以让我多备一些。今天是你们全体学员的第一次集中，你打算迟到吗？我要我的包。我明白了，那天你死活不肯从厕所出来，吵着要那个包，是不是就是要换裤衩啊？我小时候得过肾病，差点死在医院里，治好了就这样。你让我想起一个人，我弟弟，他跟你一样，一害怕就想上厕所，来不及的时候就尿裤子。他也得过肾病吧？他才6岁，那还小，等他长大了，也许就不会了。那好不了了，他死了。39年，鬼子进犯山西时，他跟我爹被鬼子的刺刀捅死了。他说我现在活着，应该跟你差不多大。如果有来生，我一定让他上大学，多读书，跟你一样。
安教官，对不起，我让您伤心了。我不伤心。现在不是有你吗？你愿意做我弟弟吗？你要是做我弟弟，我可有要求了。荣金针，你老觉得自己笨，可是我告诉你，你在我眼里，在大家眼里，你非常有天分。你的天分是我们大家的希望，所以你要努力，要自信。好样的，荣金针，加油！安教官，走。走。可以，总算有一天起得比我早了。临阵磨枪，不快也光。爸，是为了明天拉练做准备啊！你现在想起来了。安教官让我努力，我不能让他失望了。想通过考核也不能傻练，得动脑子。动什么脑子啊？行，我帮帮你。我给你出一招，保证你这次的考试成绩显著提高。哎呦呦，不好意思啊。哟，哪呢？你说个事儿啊。明天体能考核，你想不想拿第一？怎么了？想想。不是，你就说什么事儿吧。你要是想拿第一呢，就帮我一个忙。不，你什么意思你？急什么呀你？有什么事儿我担着。快点！快！报告教官，我肚子疼。快点！王小云，小学生跟上！快，加油！快点！后边的跟上！报告教官，肚子疼。快点！报告教官，我也肚子疼。荣金针，加油！来，加油！什么情况？喝了2次还没倒，是不是剂量不够啊？教官，肚子出了点小情况，跟上！王小云，加油！王小云，你很赞！小云，赛，走！赛起来！快，跟上！
今天的体能测试，第1名孟小云，第2名赵其荣，第3名荣金珍。真不容易啊，你总算不是最后1名了。谢谢杨教官。其他的人没有成绩，今天怎么回事？报告教官，我还想上厕所。你们今天是不是出坏东西了？荣金珍，你是不是有话说？大头，把手放下！我叫你把手放下！说，怎么回事？我不知道。我命令你说！赵其荣不让我说。你说说，你对得起谁你？我对不起安教官，对不起瘸子，对不起大家。我错了，我就不该听你的。荣金珍，哎，你知道这世界上最可恶的什么样人吗？叛徒！不是你是秦桧啊？啊，你吴三桂啊？这个死叛徒，掐死你都不多余。我掐死你都不多余啊！你不说你担着吗？你不说你担着吗？你着什么急？我也是被逼无奈才把你给撂出来的。啊！你不说你担着吗？你不说你……你出来。哎，你怎么又来了？怎么？你放吧，你放吧，你逼我用照下去。我已经锁住了。程初，别再让他跑了，他已经向我认错了。再跑，我真的怕他吃不消。你给我闭嘴！我找你来是要训练他，你就这么训练他吗？叫他造假作弊？你是要帮他还是要害他？再这样下去，别说是我了，连高院长也保不了他。他要是进不了北院，我指望你来破译此密码。安教官，我求你了，我真的跑不了。只要不死，你今天就给我跑到底！起来！我叫你起来！跑！
没想到你来了。哎，还是给您加的一块糖。谢谢夫人。夫人磨的咖啡永远是我在中国喝的最好的。您过奖了，慢用。还是这个味儿啊。哎，那这次到宁州能待多久啊？2个小时。这么匆忙？是啊，我还要赶回香港参加明天的一个研讨会。我这次特意申请到宁州来，就是想过来看看您。哼哼，你恐怕不单是到我这儿来喝杯咖啡吧？喝咖啡只是我的次要目的，主要目的呢？我想请荣金正到我的研究室去工作。研究室？是啊，我用申请的科研基金成立了一个研究室，目前已经召集了国际上几名顶尖的数学家。我觉得有几个科研项目非常适合他。我想，以他的才华，到我那儿用不了多久就会有所成就啊。老校长，以前我想带他出国留学，你不舍得，我没有跟你争，是因为我没站稳脚跟。现在我敢保证，我的条件非常好，把他交给我，您尽可以放心啊。约翰呐，约翰，你为什么不能早几天来呢？啊？您这话什么意思啊？金针已经参加工作了。哦，什么工作？说是国家级的数模研究项目，挺大挺重要的。我一直在跑，从烈日炎炎到大雨滂沱，一直在跑。我摔了无数的跤，身上一点力气都没有了。我以为我会死，无数次我趴在地上一动不动，但是我偷偷看到安教官一直还站在那里。用狮子一样的眼睛盯着我，我只能爬起来继续跑。我就像一只被狮子追逐的羔羊，我不是为了奔跑，而是为了逃命。那行，我就不留你了啊。哎，金针的事啊，还是你自己跟他聊吧。啊，孩子大了，我也做不了他的主。宁州市36号信箱，这就是他的地址啊。是啊，只要把信写到那儿，他就能收到。老校长，你看我能不能当面给他谈谈呀？还是你们先联系上吧，我想他会答复你的。那好，那我先告辞了。哎，亲爱的竞争，你好，很久没你的音信，老师心里甚为想念。此番我来宁州，
闻听校长谈起你离家工作，为时内心甚慰。不知你现在具体身在何处，工作近况如何？你还记得2年前在宁大数学系红楼，我们曾一起做过的线性双向理论推演吗？如今老师在国外已将其正式立项，并获得了丰厚的资金保障和资源支持。竞争，我真诚的希望你能加入这个项目。相信我，你脑海中那些大胆的设想，在这里都能逐一得以实现，那一定会促进人类应用数学的巨大进步。老师将在大洋彼岸静候佳音，期待着你的回信。信是从香港寄来的，经过核查，寄信的地址是香港文华酒店。当时那里确实在召开着一个国际性的数学研讨会。这个约翰里到底是什么人？他曾经在宁州大学担任数学教授，美籍华人，在数论方面造诣颇深。1953年离职。海外关系，数学教授，荣金珍，将来是有可能接触子密的人，有点巧。我想去趟宁州，看望一下荣校长。安能，你找我？最近好吗？好啊，吃得好，睡得好。除了你不太理我，一切都好。怎么？你找我，就这事儿？别紧张，咱们随便聊聊。我不紧张啊。聊聊，好啊。那我问你，你过得好吗？下雨的时候，背上的伤还会不会疼啊？以前你最喜欢吃烙饼卷辣椒，现在还喜不喜欢吃？这几年来，除了我以外，你给多少女同志写过信？翟丽，我需要你的帮助。哼！革命队伍里讲究互相帮助，互相爱护。如果战友遇到困难，你说应不应该帮他？应该。明天就是记忆力考核了。以你现在的成绩和条件，进北院那是绝对没有问题的。可是，照荣金珍现在的分数，她是铁定进南院了。记忆力是你最擅长的，翟丽，我想请你帮帮忙，考差点，这样荣金珍就可以把成绩往前靠一靠。